接下来，方程老师要介绍的是第十四题。他说呢 ，x 期在0跟2之间，那么 f(x) 啊等于负的9的 x 次方加上4乘上3的 x 次方，它的最大值是 m， 大 m， 最小值是小 m， 那求数对大 m 小 m 等于多少？好，那这个题目要怎么做呢？我们知道 x 的有范围，但是这里面的题目里面是3的 x 次方，那9的 x 次方当然是 3x 次方的平方。所以我们最好是把这个3的 x 次方啊可以令它叫做一个 y， 或者说你3的 x 次方要知道它的范围。好，所以我们呢可以一个令这个我们的 y 呢就等于3的 x 次方。那因为呢0呢是小于等于 x， 是小于等于2的，所以你可以知道就是说3的0次方是小于等于3的 x 次方，小于等于3的2次方。好，因为3是大于1才会这样。好，那意思就是说我们的3的0次方就是1，那这个3的 x 次方我们假设它叫 y， 所以 y 呢就接在这3的平方就是9，所以 y 就接在1跟9之间。那所以我们的 f(x) 呢就可以写成负的这个9的 x 就写成3的 x 的平方。好，这个9的 x 次方我们知道就是说9的 x 次方其实是3的平方的 x 次方，那这个也可以写成3的 x 的平方，因为这个都是乘起来都是 2x， 所以它相等的。好，所以这个可以写成这样，那么加上4倍乘以3的 x 次方。那这样的话把这个用 y 带进去就是负 y 平方加上4倍的 y。 好，那这个我们就可以来做个配方法，那就可以变成 y 平方减 4y。 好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那么我们要配方的话可以加上这个一半的平方2的平方，那加了就减，可是它不是只有加2的平方而已，它是要乘上前面的负一，乘上前面负一减，那我们也乘上前面的负一，你加了这么多就把这通通减掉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会等于多少呢？这个就是 y 减2的平方咯。那这里负负得正加上 4， 加上 4， 所以呢所以当你的 y 呢等于2的时候，那 y 可不可以等于2呢？y 接在1到9之间 ，y 可以等于2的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你的 f(x) 呢会有，这个是负的，平方负的，当然是有最大值。好，最大值就是大 m 啊，等于带进去 y 等于2带进去就是正4。好，那 y 等于多少的时候会有最小值呢？小 m 呢？那就是减的越多越好，那1到9之间谁带进去这平方会越大呢？当然是9咯，9带进来会最大，所以就是负的括号这个 y 呢，抱歉，好 y 呢是等于9的时候，好9的时候，好，那这个最小值 m 呢就是把9带进来的时候就是负的，那 y 这个时候要带 9， y 的时候带 9， 好，那带进去的话就会得到的答案呢就是变成了7的平方就是减 49， 好，减49加4呢就是负的 45。 好，所以我们的大 M 小 m 就是4还有负的 45。 好，这你会了吗？